酷啊！没什么好玩的，它舔我的耳环。在等你。有。听到瀑布的声音，这是瀑布的小支流。我一会儿会到那个主瀑布，看一下鹿谷的这个瀑布，听说很漂亮。这里已经很凉了，那里会更凉，夏天的避暑胜地。有没有看到溪流？这现在只是德兴瀑布的一个小支流，我们还没有走到主路，我们要继续往上爬，加油呀，加油呀，加油加油！有鱼吗？有哎，这么干净。我们还没到主溪，可以看到路边这小水沟里面都是溪水。包括这个马路上也是，我们的巧虎都已经迫不及待想要喝天然的溪水。可以听到各种自然的声音，鸟叫的声音啾啾啾，虫叫的声音啾啾啾，还有瀑布的声音，还有鸟儿唱歌的声音。小五，冲啊！呀！这谁去溯溪了？把自己的鞋子都脱下来放在这。前面好多人呀！哇，我们来到了德兴瀑布的主瀑布，这
这它很漂亮，这个水好清澈，翠绿翠绿的水。大家猜一下，他是要在里面游泳，还是不小心跌倒？整个身上都湿了，手机也掉进水里了。他应该很凉快吧？为了拍照，还是非常的拼命的。好喝吗？然后这个水是不是很甜？是不是又凉又甜？要喝吗？看他要不要下去玩水。你往他那边牵，你往前走，他就会往前走啊。啊，吓得。哎。有抓到虾子吗？哇，抓到一只虾子，好厉害啊！Later， 舔狗，这就是传说中的舔狗。它从你的手，然后躺到你的胳膊，然后还在舔。太恶心了，小五不要再舔了。可用型的。他说这个猪蹄子，应该要舔到爽呀。他说你太累了，我帮你按摩按摩。用舌头。好的。开车还要抱着你。睡着了。嘟嘟嘟。都晃成这个样子，你还睡这么死？有这么困吗？啊？他真的睡着了。睡着了，眯眯眼睛。现在还是到家了，到家了。你拿那个摇杆往前推，还在睡。睁开一下眼睛，这是狗头型摇杆，狗头摇杆。他又放了一个屁。狗头摇杆。